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oh ya小明，我将为大家来试玩这款游戏，叫做疯狂动物园。我有玩一下了，这款游戏我是觉得蛮好玩的。它好像是配合经营的算跑酷吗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对就是这样子。然后你可以这样，等一下哦。然后这里你可以看到我这里有3、4、5只吧，这五只动物，然后去点这个开始。它之前应该会有教学吧，我又忘记了，这应该会有教学。就是这里，如果你一开始才刚开始玩，你不会骑这一只，你是只有一个人而已，然后你就要去按着，然后放开接其他动物，然后你在跑的时候，你会遇到有一些是不一样的，然后你就可以去抓它，然后它有时候会抓狂，不知道抓什么狂。我的，哦还好，只是我刚看到一个新的，比较认真玩一下。就是这样的，然后会有任务可以帮你得到钱，就是就在那。回到动物园，这有个地图，就是你好像抓2只吧，还是3只之后，你们这边的空就会就是怎么讲？你的要怎么解释？反正就是它这个格子不够，这个格子没办法放动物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按地图，它应该会有那个教学，然后你就点这个，他会教你，然后你那时候应该会有100块，你就点，然后你就会移到别的地方，然后你的那个空格就莫名其妙变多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它是这样玩的。然后点它就可以升级，升级的话，我忘记可以干嘛了，好像是看一下，好吧，我没有看到，然后开始了。我不知道我能不能找到别的动物我们这款游戏就是我觉得蛮好玩的。像我是想有3分钟热度的人，但这个游戏我是觉得，你可以不要冲那么快吗？鸵鸟是不是为什么跑那么快？超屌的！反正这个游戏很好玩就对了，可以去玩看看，而且真的超好玩的。刚刚那个了一下，效果怎么样？新的 ，yes！ 然后你就要一直这样子，然后它有时候会出现惊叹号，代表它要发狂，然后我就水牛，蛮酷的。螺丝菲尔，就是这样的。然后你要不断去换动物，不然它会抓狂。我又破纪录了吧？
我是否破纪录了？2000的破，哇，我的新的，看一遍。玩住了，拜托，yes！ 这我不懂，我根本没有看影片，为什么？我不想用鸵鸟，它冲太快了，跟大象。哎，现在怎样啦？哦，太小了，还没有跳过。哦，这是刚刚我点的影片啊。请问好了吗？哦，好了。然后有钱就可以升级他们栖息地，然后可以赚钱。就是升级他们栖息地，你可以得到，就是这个钱会加吧？会吗？哦，不会。哦，这里，就是他们越高，像这个斑马，它红包钱可以多起2次，就是第1级可以用的。第2集是可以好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嘞，然后有任务吗？怎么这么看到任务？没有任务哦。好啊，没有任务就算了。过来。鸵鸟啊，不要这个不知道什么鸟，忘记了。前面这个鸵鸟，我就换鸵鸟吧。孔雀感觉走老慢了。孔雀耶！大屌，大象，等会儿。我不用打那个什么鸵鸟啊，鸵鸟太那个。飞翔，有没有孔雀？好吧，我这只是为了吃钱。新任务要5个小时，或是看影片。当时要看影片啊，怎么可能等5个小时？还有30秒，没办法，要耽误到你们，耽误到那个，会不会讲？播个看看吧，稍微可以怎样？好的。
我刚刚干嘛松手？哦 ，shit， 声音叫啥？哎、我要钱！我的钱太少了，都没有观光客了，然后我也没有任务可以结。那请问我刚看那个影片是有什么意义？这个开，这个。我这手白痴。在撞方啊？这手指动物什么意思？他意思是叫我玩大象啊？骑大象吗？喂，看，就从中间穿过去了，一个箱子没有吃到。大象！操！啊，你不是很能干？哦，得到超过升级，大象可以那个什么，摧毁一切，脱掉。前面的帮忙，这就是你啊！大象你们都不来，叫我什么撞方动物？别吃！shit， 我怎么去那边？别是这个，我怎么是升级这样子？我靠！哇靠！哇塞！塞你啊！哦，它可以，哇那就先这个啊！哎，不是你的，那就先骑成这个啊！大象，好拽，不知道拽，好那个啊！我大象都不会死啊！操！不要！干没有？我明明就要撞上去，然后他就给我撞，把你鞋冲上去。然后一直走他。
我不是，操，娘们，大屌七喜。好了，这次影片就到这里喽。我是欧叶小明，大家拜拜。有领到钱，好，大家拜拜。